官，不辞法，各位修师姐，大家好。祝师兄好。太快了哦，紧张师兄不能太快。紧张在自己。感谢师兄。各位修师姐，昨天那个狼与羊讲到第一段而已哈，但是今天就讲中间这一段啊，现在就是这一只羊跟野狼开始在逃命，要去找一个很快乐的地方去追求，因为这个野狼就是不想再吃羊了想要过一个很好的生活啊，就像每个修师姐来大安普寺修行，就是想要说不要人生无常嘛，因为人生无常这是很痛苦的，但是心灵上有一个寄托，跟佛祖玄天上帝提供能够帮忙转念的，然后能够护持的，这才是人要追求的这种平常心跟平安健康的生活然后在淘宝当中，然后刚好下雪了，然后这个野狼这个小狼本来晚上的时候都偷跑出去吃小老鼠，为什么？因为不想吃这一只羊咩为什么呢？因为有守信嘛，因为不要说因为破戒了就像师兄有在讲羊肉跟牛肉的问题你之前也有讲过为什么不能吃牛吃羊嘛？但是这个野狼这个故事里面也有讲说现在不吃羊了有没有很玄？师兄讲过了这个故事就变成说也是不吃羊了，然后原因在哪里？因为是两个真诚的朋友嘛。但是在修行的定义上，师兄有讲嘛，因为有些灵魂都会注入在这一些牛或羊的身上，因为这是在台湾，当然在回教师兄有讲嘛，东人是住在这个猪里面，所以回教的为什么不能吃猪的原因就在这里。然后这个野狼为了怕这个羊咩白伤，就是晚上都自己跑去吃人。这个老鼠吃起来可能会不饱，但是为了这个承诺的问题，就像在大安普寺修行这一些的智慧一样都愿意去做好了，也知道真的这是真正的人生，而且这一只狼长久都吃羊吃太久了，我就觉得说这个羊真的吃久拢无想要搁吃，想要放下屠刀立地成佛了，所以就不想再去吃这个羊。但是遇到在大风雪的时候，刚好遇到大风雪了，然后这一只野狼就把这一只羊拖进去一个山洞里面，然后就跟这一只羊就很有智慧的，然后因为奄奄一息嘛。然后一般是来看野狼就讲安尼哪会遮戆无紧食的反正就这只羊都寒掉然后好像已经奄奄一息的感觉，可以把它吃掉对不对？但是这一只野狼就是不要，因为就想说好像是自己的真正的朋友，好像是自己的亲人了，所以搁安怎嘛无爱。但是那一只羊咩也不错，那一只羊咩说既然饿了，那与其两个人要同时归西，不如一个人还有机会活命有这种舍身取义，这个叫舍身取义嘛。这也让每个修士也知道说，真的呢，每一个人如果都能替彼此着想人生是很快乐的然后但是这个野狼就是坚持就是不要吃这个羊咩，然后在那个风雨当中这也是一种让我们在大安普寺修行就像说今天要不要斗有无？这个也很像很多修师姐或者是因为每一个人的运跟因果不一样，有些可能这一段时间就是拢爱无钱，无就是要不要斗，但是这一只狼也坚守自己嘛，
因为大家一定爱找家己的要食的。这个吃东西跟吃饭就好像在赚钱一样的道理，但是一样的去坚守。为什么？当然枵较枵的，去食鸟翅啊，嘛无爱食这个羊仔，会当食一个粗饱。哦，这个就是在赚钱一样的道理。有时候这就是修行的东西。人的修行如果是很简单的，那就不用苦行僧了，就不用修行了，就很快乐的修行嘛。但是因为人卡碟讲，就是要好好的去改变这个修行者嘛。诸兄弟讲过，富贵不求道嘛。哦，有富贵有钱的人要求道真的很难，可能10个只有2个人而已。哦，那也要很有慧根的。所以祝兄，刚好这个舍身取义在当中，就是也让每个宗师姐在人生在大安普世修行当中很多的因果嘛。为什么这只狼跟羊会这样，都是前世的因果在嘛。所以这一次才用这个方式来考验嘛。啊，这也算是说，在大安普世啊，每个修行的宗师姐，有时候也会为了这个工作饭碗，也是惊无钱，也是要惊无通食。这就是祝兄之前有讲过嘛。顾佛祖，来。我知道。来，这个成语来，什么人诶？祝兄好，各位同事好，祝兄遥望够够祝兄，感恩祝兄。好，感恩宗师姐的分享。感恩祝兄，感恩慈光进师姐。这是祝兄妹和宗师姐的机制哦，不是祝兄忘记了哦。真龙师姐不错，还有记得愿意要不要斗够做了，佛祖都会帮忙。帮忙每个宗师姐很多的工作上的问题这也是每个宗师姐很多长期在修持，刚修持，然后这个就好像在已经初步的。昨天讲的那个羊的故事，就好像刚始在修行的时候，边仔人一直伫遐乱讲，神经安怎莫互骗你莫互骗你莫安怎。但是真的都走过来了，走过来之后，另外的一个模考，这个模考就是不管是工作上也好，身体上也好，都会去考验每个宗师姐的定心为什么现在很多在大安普世要稳定性，要安定性，这就是要让每个护持法宗师姐学习这个定嘛定戒慧，祝兄讲在讲定戒慧，但是每一个人的定都还不够定性不够嘛在修持当中定性不够，什么都会不够。现在要学习说一致的东西，所以很多事情都要一致化，要一致去做，很多事情才会更好。因为一个人的个性能够稳定性，很多事情都能迎刃而解。就像昨天讲的这个绝地逢生嘛刚才那个说要吃鸟鼠无爱吃这个羊呢那看就足好吃但是就已经舍去了，这个就是已经有在进步了。所以这个故事也要让每个宗师知道说，真的有时候看起来无好的人还是可以改变，就是说有些人如果愿意放下屠刀立地成佛的人，愿意进来修行的话，或者在修行当中有好的地方，能够改变每个宗师姐，而且在大安普世是用正念在改变每个大安普世的护持法跟师兄师姐，这就是佛祖要让每个宗师姐去知道说这是真的，而且每个宗师来的时候都应该都知道说每一件事情都是真的，每一件的安排都是真的。奇怪来都不用讲了，都已经在那个时空锦囊里面了所以祝兄也希望每个宗师真的都是很用心的在大用普世，而且真的很多的病业的东西都是口业长期的障碍去造成的，所以慢慢的去改变人的身体。如果是很好的，不管今天有钱无钱，人拢足快活今仔人有钱，身体逐项拢无好，敢会有快活？绝对无快活。所以人生最重要就是平安健康教养就好，因为累世嘛爱阁留到累世不是甲这一世而已因为都有在
长期有在大安普世听的，像昨天啊，不是有说什么救人一命，胜过7级浮屠特在。当然这也是鼓励每个人能够说，如果遇到有帮助的人，真的愿意去帮忙，因为现在很多社会上有些会怕说，刚帮忙够红乱，嘛就这有无？这个人性的转变嘛。当然社会接触每一个环境的环节也改变了，结构也改变了。所以为什么在大安普世啊，做熊在公司会用这一种很正确的，而且真正的，而且让每个师兄师姐去看到真的有的事情，这就是要让每个师兄师姐知道说，就是真有其事，不是说凭空而来的。就像祝兄也是真的啊，也用心帮每个师兄师姐度化这个身体的问题。所以祝兄也希望各位师兄师姐啊，秉持着每一件事情心定下来的修行的心，一定要每天心要定，不能说今天安尼，明仔又安尼浮浮停停，不要臣服，一定要用简单的心去修这个智慧，人生才会更快乐。因为很多其实看一看，很多人生都没什么，有时候回去在干嘛？为什么？那人生那会安尼尔？人生到底是要创啥？很多人还是茫然，但是要的东西就是不知道要什么，所以一定要好去做。这也是为什么说，古早人讲爱学做人的道理，但是现在来修行也是在学，不管是在大安普世或在社会环境当中，也是要让每个师兄师姐慢慢的去学习做人的道理，然后好好的来修行，修行的智慧。然后如果愿意了，今天如果都按照不后悔，还是会变得很好。所以希望大安普世师兄师姐用心简单去做。今天这个杨妹的第2段，先讲第2段如果有空的还是可以去看一下这个卡通，才知道祝兄在讲什么。我都听无在讲啥。这个叫杨宇郎的卡通北翠森林的杨宇郎民宿师兄可以去下载来看一下祝兄，那么小声感恩祝兄。看了就会知道原来志兄里面看的东西，原来这个看了之后才会知道说，很多人生在里面都能看得到，而且会很多事情慢慢的去了解，就知道说，真的呢，每一件事情都是安排的呢，而不是人在做的。只要有简单的心，什么都很顺遂。所以希望大安普世师兄师姐就是要加油然后第3段明天祝兄再来整理一下。也希望师兄师姐去看这个电影，才会知道说祝兄的用心在哪里把这个话听进去，然后再去看那个故事，就知道说，祝兄的用意在哪里的。虽然听过，有时候模糊一点，那听无对吧？但是里就看有好师兄师姐还有什么疑问吗？祝兄当然了，祝兄师兄师姐没有疑问，感恩祝师兄。